怕，所到之处毁天灭地，推平半个国家都不是问题。不信你就接着往下看。按照风力的大小，风一共可分为18个等级，最小为0级，17级是最大的。1到5级的风力很小，造成不了多大的破坏。从6级开始就是强风了。10.8到13.8米每秒的风速会让树枝不停摇晃，吹得电线哗啦啦直响。要是你在6级强风中撑伞，必定会寸步难行。不过这点破坏力在台风面前就是小打小闹，不值一提。风力12级以上的风统称为台风，台风的破坏力不容小觑，它们多数从海上而来，可以掀起滔天巨浪，陆地上的建筑车辆能够轻易摧毁，房屋大面积倒塌，堪称世界末日。12级的台风就能造成如此严重的破坏，那最大等级的17级大风有多可怕？17级大风已经属于超强台风，是世界上最严重的自然灾害之一，破坏力强大的难以形容。17级大风的风速是56.1到61.2米每秒，你可能想象不了这个速度有多快。F1 赛车的车手应该知道，当 F1 赛车全速前进，敞篷吹风，感受到的就是17级风。曾经的台风海燕风速每小时高达379公里，移动速度每小时高达35公里，直接推平了半个菲律宾。其实17级的超强台风很少见，而且一般只在海上出现。这种级别的台风登陆后，无论什么吨位的汽车都会宛如树叶般被吹走，双臂环抱那么粗的100年大树也逃不过斩断的下场。肆虐的狂风掀翻房屋、电桩以及其他高空设施。最可怕的是17级台风会引起风暴潮，沿海地区的城镇第一个遭殃，几层楼高的海浪盖过来，一瞬间就会被海水淹没。另外17级的风力还会出现在龙卷风中，龙卷风和台风又不是一个级别了。同样的17级风力，龙卷风的威力更大，足以将砖混建筑完全摧毁，或者是直接削掉一层。总之，凡是被17级台风光顾过的地方，差不多就是一片废墟。其实17级超强台风没经历过，真的很难想象它的破坏力。虽然风力的最大等级是17级，但风力是没有上限的。目前只要达到了17级，就被称为17级超强台风。如果某一天发生了比海燕破坏力还强的台风，有谁能预料会造成什么样的损失呢？